咳嗽咳这么严重，你有去看医生吗？有啊，我吃的药没什么用，一直咳。要不然你这样子好，你坐起来，教你一招。我们就从上往下刮，轻轻的刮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让它的筋膜放松，可以瞬间的达到止咳放松，出点沙、出点红、出点汗都是很正常的。那你的病状就很快就好了。脊椎两侧也可以轻轻的刮，脊椎的正中间稍微轻轻的刮动。哎，你现在不咳嘞？是蛮有用的。真的吗？